咪要吃饭。这里什么情况？妈妈在干嘛？咪要吃饭。是妹妹的罐罐啊！快点给咪，快点给咪！着急别着急。晶晶偷袭，哎，吃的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妹妹真的好吵。要吃泡面，要吃泡面，真的快要死了。咪要吃饭，咪要吃饭，咪的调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慢一点。泡面下来，咪要吃泡面，要吃泡面，要吃泡面下来，咪要吃泡面，要吃泡面，要快死了，咪要吃饭，咪的调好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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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吃。来吃饭啦！咪被抓来吃饭了，吃饭不积极，脑子有问题。咪的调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太大口啦，没有慢慢吃。咪的天津听的饭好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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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吃。哪里啊，小慧？哎，哥哥那边有吃的。咪的虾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晶晶在偷袭，咪的虾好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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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爱吃。慢慢吃对肚肚好。哥哥不吃饭，咪爱吃，咪爱吃。哎，妹妹好摸啊。咪的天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一点都不能浪费。咪的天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妈妈咪还要吃，把咪放下来，咪要吃，咪要吃，把咪放下来。哥哥嘴巴里有肉，给咪吃一口。哎，咪的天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咪不吃了，哥哥不吃，那给咪吃。吃的很干净了，还没干净吗？妈妈咪还没吃干净呢，把我还给咪，把我还给咪耶。